9月9日，忆山东兄弟王维。独在异乡为客，每逢佳节倍思亲。遥知兄弟定高处，遍插茱笑一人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